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收看公视台记台9月18AM新闻，我是朱永晓。咱先来关心今仔日的新闻重点。中秋假期的头一日，各地景点的人甲车满满是。国道5号南港到头城的路段，恐惊对明仔载透早6点就会开始塞车。民众太休假出去耍，往绿岛的船是强要客满。花莲小琉球、垦丁等等的观光景点也拢8人订。台北开放75岁以上线顶疫苗注第2档莫德纳，70分钟个万外人登记，另外今日无本土，9月20以后维持期警戒。今仔日是中秋连续假期的头一天，咱先来关心交通的消息。根据统计，对今仔中昼到下晡2点，车阵是比旧年的中秋搁较侪。明仔载要去宜兰、花莲、台东的民众得要注意，因为国道5号南港到头城的路段，恐惊对明仔载透早6点就会开始塞车。今年的中秋连假是疫情警戒降级了后，拄着头一个连续假期，民众拢出来佚佗回乡。为着闪开个性在，抢伫透早进前就出门。像是国道5号早起就自爆，时速在20公里以下。而且19连假第2天，全台湾敢若剩国道5号是继续有个性在，民众爱有心理的准备，会继续塞车。明天的部分，我们国5的南向南港系统到头城，大概在早上的6点就会开始拥塞；北向宜兰至毗邻，大概在我们下午1点过后，一直会拥塞，一直到可能会到凌晨。国1、国3也拢有路段早起出现严重塞车的情形。高公局指出，中昼11点到下晡2点，车流甚至比旧年中秋节头一天还较多。国1南向杨梅到新竹、中华到埔盐；国3南向三英到关西、乌里到雾峰，拢是塞车的热门路段。另外，这摆中秋坐台铁的旅客是大幅来减少。去年中秋连假头一天，运量大约是75万人，今年头一天剩29万9千人，大约减少4成左右。我尽量就不要去，就是动脸部，可能就不要乱摸这样了。日头也是赤炎炎，中秋连假天气真热，各地天气大概在31到35度中间，部分的所在午后会有雷阵雨。有低山区对流云消散的速度是较慢，暗时较晚了后才有机会看到月亮。记者宋华报道。塞车的问题遮严重，就是因为真侪人拢趁中秋去佚佗。连续假期的头一天，各地拢出现人阵，亲像伫台东驶去绿岛的船大客满，累计要3000人坐船去绿岛。另外，伫花莲、小琉球、垦丁等等的所在，人和车也拢是叉。团体走右手边，有船票的走这边。海巡人员无用咧疏导乘客，天才大光，台东渔公渔港就出现人潮，准备要坐船前往绿岛。码头边拢是人，连假第1天，绿岛客至大批的观光客。总公司表示，18有计开15个船帮，以8成载客率来算，大约超过3000人登岛。也阁有南台湾的东流线，透早也客满人，要到小琉球。当然，看人潮巅峰的时候，我们会立刻加班。业者讲，若提早1点钟营运，也缩短到20分钟，就有一帮船。预估将有1日2万人次登岛。同款热门的垦丁水底寮路段，早起8点到车流上塞，警方赶紧实施调拨车道。车多的时段应该就是在早上的8点到中午过后的14点哈。同款是热门景点的花莲，除了太路过的车位真歹找。唱国区的玉里也客满真侪，食面点的游客未少人，搁较实来遮赏金针花。到下昼2点，立石石山甲赤瓜山拢涌入600至800台次的车辆。目前花况也大概剩5成左右，那也请上山的游客依照警察的指挥。今天来有塞车吗？昨天就来了，有塞。有塞。那中台湾南投的武岭停车场透早都满啦，另外包括昆阳、合欢山游客中心停车场也全满。中华鹿港也有不少民众来一抓文化之旅。除老街以外，还有很多的新的景点啦。如果来逛逛走走，真的也是不错啦。因为这是防疫降级了后的第1个连假，民众把握时机出去佚佗。估计连假的第2天将会达到人车的最高峰。记者综合报道。咱也来关心国内疫情。今仔日增加6个带病入境，无本土病例，也无死亡个案。但市长也讲，9月20日了后会先维持2级警戒。但是中秋连假爱出去佚佗的话，就要做好防疫。另外，9月20日就要开始预约 BNT 和高端，10月份阁要开始注流感的疫苗。
但市长强调讲，若要注流感的疫苗，一定要含新冠的疫苗，让7天以上。中秋节要到，国内新冠本土疫情也传来好消息，18拜六本土病例零确诊零死亡。因为疫情缓和，连假出去佚佗的人真侪。指挥官陈市长提醒，一定爱挂好喙安，保持社交距离。若讲引起相关传播，不排除加严防疫。目前偏向9月20以后维持2级警戒，也毋过部分项目会搁放宽。如果引发了一些相关的社区的一些传播，那可能在9月20号，那可能就会有加严或各种的可能。针对桃园女员工吊臂事件，经过全基因定序了后，发现甲国内屏东桃园、甲新北三大德尔塔群组感染事件拢无同。目前锁定41个个案捌执行过的中东西亚的航班进行比对。序列比对的部分，目前看起来是跟这个我们境外一路从中东这边中东西亚这边进来的个案的序列最为接近。清消过的航班有从这个中东西亚这边回来的这个确诊的病患。在新冠疫苗注射的部分，指挥中心宣布第9轮20开始有效，25 BNT 开始注，27高端开始注。第9轮甲第10轮拢注 BNT 甲高端。拄啊到会108万剂莫德纳疫苗，主要提供予65岁以上的长者做车主第2剂，无开放平台有效。BNT 当然就是如果到的后更顺利的话，那我们当然不排除再持续再用年龄层再往下开。除了新冠疫苗之外，接落来10月阁要开始注流感疫苗。今年公费流感疫苗有632万剂，但市长提醒，新冠甲流感疫苗两方面做的时间至少各7天。COVID-19 的疫苗跟流感的疫苗2种疫苗接种间隔至少7天。那确保这个也要跟疫苗接种前要主动告知医师疫苗的接种史。另外，中央技术群组事件因为无增加病例，各相关隔离者追踪期满，采检拢是阴性，所以指挥中心宣布结案。对民众敢是下当自费验抗体，指挥中心22将开会讨论指引。另外，指挥中心宣布翠暗是命债，网络超商贩卖通路运作到第44轮了后停止，也毋过药局通路会继续维持。记者综合报道。台北今仔日开放75岁以上注过第1档莫德纳的老人，通线顶预约注第2档。不过，才开放10分钟尔，就有万多人来抢登记。另外，等中秋结束，这个校园也要开始替学生来注 BNT。不过，23岁到50岁之间的民众，说是这两款疫苗拢无通注。台北市18开放已经注过头一剂莫德纳疫苗的75岁以上的老人，伫网络有约第2剂莫德纳，才开放10分钟就1万多人来登记。台北市长郭富铁讲，1999卡个憋气啊！1999从昨天到今天，几乎被打爆了，10分钟就11000多人登记了。到下午2点我看已经有22882人进来登记了，那95个医疗诊所已经满额了。郭文铁强调，因为中央是按照户籍来分配疫苗，所以讲这摆以设置台北市为优先。伫网络红人视草猫伫注射高端疫苗头一剂了后，到核心诊所家己自费验抗体。指挥中心讲，即阵并无开放民众自费验抗体。台北市卫生局也去稽查，会依法来开发。医疗法21条、22条是有裁罚5到25万的一个办法，他没有获得许可做智慧检验。那当然就不能做，那社会更不应该。中秋假期了后 ，BNT 疫苗特别伫学校内底开始做，台北市15万名注册学生，有95%的家长同意。你看，一日23到50岁中间的青壮年无莫德纳也无 BNT 用选。台北市副市长蔡炳坤甲新北市副市长刘浩连拢认为，问题是疫苗无够。正拄到中秋假期，因为幼儿园互相收为案件，互隔离的新北邦桥大楼住户只好用视讯方式甲亲友来见面。因为规定真严格，无少送到检疫所的包裹也是餐点，毋是互拆箱来检查，就像拒收，引发真侪民怨。宅配的这个物品，它来了以后，它没有办法配合检查，所以呢就会被退回。那至于呢这个房间内呢，也是基于安全的考量，所以不能够有像刀子啦、像打火机啦这些哈。新北市卫生局长陈润秋解释，这是基于安全甲防疫考虑，会有一定的限制。若是无方便的所在，检疫人员会尽心来协助，也呼吁民众多多包涵。政府也继续来检讨甲改进。记者综合报道。
在地上大条来关心台中的汉翔航空工业公司发生公安意外，就一工人互电到，当场就失去性命现象。经过抢救，加载有救回来。劳检处也到场稽查，要求业者先停工，也开出罚单。不过这意外到底安怎发生的，搁要调查清楚。汉翔发出声明讲，今仔日透早10点外，就一工人咧做电线的工程，要救电源线的时，无甲电线切掉，才会电到。即马经过抢救有救回来，先带院观察。台中市的劳检处到场调查，发现包厢甲汉翔伫防护措施甲环境的安全拢有疏失，除了下令业者爱停工，汉翔甲包厢也爱食3万到30万的罚单。嘉义后湖工业区透早也发生意外，是一间工厂伫11点火烧，乌烟是厂家几公里以外拢看有，加在休假是无人上班，无造成伤亡。不过因为这间工厂有请几6位弱势员工，厂长也真烦恼讲，这工厂运作受到影响，会害员工无头路。厂房内火力燃烧，浓烟一直窜起伫天顶，几啊公里外拢看会到。18早起10点外，这个位于嘉义市后湖工业区的铁厝工厂，突然窜出大量浓烟，消防队协助出动灌救。导火点伫工厂2楼，分推车也到场协助抢救，也毋过因为假日无人上班，消防队落门入去内底拍火。资讯公司厂长真着急走来关心大火状况，因为1楼工厂生产碳分解，请几啊名弱势员工烦恼庇护工厂运作受影响。不知道损失多大，对啊，而且希望赶快把火势扑灭，让不然一些弱势员工也是要生存嘛。6百平的厂房1楼庇护工厂，2楼就互别人放电脑零组件、机台设备。消防局初步怀疑电脑设备运作引起火势，现场真侪卡会烧起来的材料，一度抢救无简单。铁皮屋的燃烧啊，那么因为像这样的厂房有大约600平，那么深入火警的时候，如果燃烧过度的话，会比较容易产生倒塌。也好加在假日公司无上班，无人伤亡，火警原因有待警消调查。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云林有一个药局，顶个月对越南进口400份无经过核准的中国快台试剂，佮关乎国小200份，加在敢若用10剂就互检调抓到啊。17早起，检调人员来到云林县内一个43岁姓蒋的药局业者所在所在的收沙，伫个架仔顶面发现这几盒的试剂是对越南进口的中国所制作的检查新型冠状病毒的试剂。是国外输入快筛试剂400剂，那流入校园200剂，目前已追回190剂，那其余的部分我们仍在持续追查。唾液的检测器，它其实是在做这个部分，也比较舒服可以给我们做试试看，让我们做实验试试看所以他就说就捐给我们。检调人员调查，这姓蒋的10人对今年8月先对越南进口400剂，加其中25剂寄予朋友来试用，另外又捐出200剂予县内一间国小来使用。伊村呢是拍算讲一剂要卖230块。涉嫌违反医疗器材管理法，讯后被告坦承犯行。检察官以新台币3万元拒保候传，并限制出居。因为检调通知我们说有案件，那我们先配合做现场查核，看这个查核出来的东西到底是不是许可范围内的。地检署表示，除了关校学校已经予教职员使用10剂，其他全部入肠也无留伫市面。另外，卫生局是讲，即阵县内无配发快速的试剂予学校，检管若是有公务的需求，卫生局是安排到离学校较近的检查站来做公费检查的服务。也呼吁各单位若是要使用家用的快速检查的试剂，嘛要顺合法的管道去买。记者综合报道。为了鼓励民众收养流浪动物，对10月份开始，民众若去新竹市动物收容所收养流浪狗仔，就送头1年免费的宠物保险，通补助狗仔看病、大医等等的服务。这只狗仔撞来撞去，看起来真古锥。新竹市对10月开始推出免费宠物保险，民众只要来这领养流浪狗，到头1年免费保险，望会当提升民众领养流浪动物的意愿。因为其实狗狗生病，饲主最担心就是它的身体，还有另外一个就是钱。对，那如果有保险，有政府提供保险，那对我们来说，
我们会提升那个领养意愿。我觉得蛮好的，因为现在流浪狗太多了，然后总是希望他们能够有好的就是居所，让它能够好好的生活。新德市动物收容所目前有181只狗仔，狗仔送来园区了，会先进行隔离检疫甲健康评估，确认健康了后，阁会注预防车，才开放民众领用。提供首年免费的宠物保险，那这宠物保险里面包含这些未来这些宠物的这个门诊啊、医疗手术啊，都会有一些那个医疗费用的补助。那我们希望透过这样子的活动，让民众可以踊跃来认养这些流浪动物。动保社提醒民众，想要领养，必须爱满20岁才符合资格。欢迎大家做伙来保护动物，尊重生命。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来看南港的台北流行音乐中心文化馆，今仔日开幕，内底有一个展览，就展出对1930年代到今台湾的流行音乐，安怎伫无同的社会背景和政权当中存久的100年历史。规壁顶大版唱片，这是人人拢讲唱家己的歌的校园民歌时期。另外，阁有2000年代流行的音乐专辑，这文物记录台湾为过去到即马无同时期的流行音乐历史。这次的展览呢，从1930年代到现在，有将近100年来历史的台湾的流行音乐的故事。然后希望各年龄层来看的时候呢，都可以找到属于一首自己青春的歌曲。台北流行音乐中心文化馆举办《唱咱的歌》流行音乐故事展，记录过去到即马台湾的流行音乐。文化馆嘛，伫18即天正式开幕。台北市文化局讲，北流文化馆是国内第一个以流行音乐文化做主题的展览馆。这个馆主要都是谈这个所有展览跟所有比较静态呈现的这个空间。其实它的衍生性还蛮多的。这个2楼的有一个特展空间嘛，特展空间除了办展览，其实也有一些的小型的发表会啊，或者什么东西的运用性，其实也还蛮大的。台北市长郭文泰伫开幕现场讲，20-30年前，台湾的流行音乐伫亚洲会使讲是带头的。希望北流成立了后，台湾流行音乐的地位会使重新提回来，加做东亚流行音乐的一粒一。记者郭军、郑派文台北报道。关心明仔载的天气，咱来看各地头详细资料。北部地区是26度到34、35度。中部地区是26度到34度，南部地区是25度到34度，东部地区是25度到32度，华岛地区是27度到30度。再来，阁有3天的气象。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 AM 新闻，也请继续收看7点半的《青春咱的梦》，带观众朋友看农村的青年安怎利用稻捆仔来做有机的农业。我是朱永晓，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